这么大一个窟窿，到底谁干的？先来听一听发动机的异响声。对于发动机传出来的这种异响声，明显听着就是发动机的瓦响。能导致发动机瓦响的，一般的都是机油泵损坏，或者是机油泵泵头堵塞，不上油了，才能导致瓦损坏。我们首先呢，先把这台车的油底盒给它拆开。油底盒拆开之后，我们发现机油泵的泵头上面这个滤网啊，被人为呢捅了一个大窟窿。经过了询问了在一旁的车主，说为什么要把机油泵的泵头上面这个滤网啊捅一个窟窿的时候，经过了车主的描述，这个问题修了2次。第一次就是机油泵滤网堵塞，修理厂给更换了新的机油泵，清洗了机油泵滤网。等完没几天，发现机油泵滤网呢又堵了。最后告诉车主，机油泵滤网捅个窟窿以后就不会堵了。实际啊，就是修理工修车没有经验。这台车主要的发动机异响就来源于这台车的发动机的瓦损坏了。这个瓦磨损严重，磨出来的铝末的混入到机油里边，进入到机油泵的滤网，就会堵滤网。你说你找不着毛病了，就想这些损招，那么发动机不也快面临着报废了吗？下面呢，咱们给它更换一组新的连杆瓦，就能把此台车的问题解决。这台车的车主就是之前在维修的时候找到了不专业的维修师傅，故障点没有找到，乱换配件，最后找不到原因了，使用夺命大招，把机油泵滤网呢捅了个窟窿，差一点啊就把这台车的发动机啊给干报废了。找不到毛病不要紧，让车主呢到别处去修去，咱们不能干出这种坑人的事情。又是一个简单的问题，连杆瓦损坏导致发动机异响，分享给老铁们。因为此台车呢出现了化瓦，油底盒里边呢都是渣纸，之前换的新的机油泵只能不能用了。之前的机油泵滤网捅了个窟窿，所有的渣纸都吸进这个泵子里边了。再给它更换一个新的机油泵滤网，再把油底盒里边的铝末给它清理一遍。新的机油泵已经装车了，之前的那个机油泵呢也是才换没几天，让车主找他退去吧。据我分析，这台车的故障就是之前的机油泵滤网总堵，才导致了发动机的瓦出现了严重的磨损。建议老铁们，车辆呢过了10万公里了，最好换机油的时候都把油底盒打开，清洗内部的油泥和积碳。看到这里的老铁，我这种维修方法你们满意吗？发动机组装完毕，打车，车辆完美启动，这声音老铁们你们听着得不得劲儿？